沁园两个字，就是说是沁园应该是宁波的古代的那个名称嘛，宁波古代的那个港口名称。那么这个不光是对我们确定这个沉船的年代，而且它的沁园两个字也为我们确定就是这个沉船在哪里抢。韩国海域发现了一艘中国古沉船，估价超过10亿元。韩国人却认为这是他们老祖宗的东西，然而上面的种种发现却让韩国人彻底崩溃。没想到就在这个时候，日本人突然站出来说道：“这是他们的东西。”那么，这一艘沉船上面的宝贝究竟有怎样的历史文物价值？在这艘沉船上，我们究竟有怎样的发现呢？1976年，韩国新安海域周边的渔民意外从捕捞鱼儿的网中发现了不少的碎瓷片，这些精美的瓷片样式稀奇，就连花纹都十分好看。很快，这一发现就被周边渔民传了出去。然而让众人没想到的是，就在当晚，6个中年男子趁着夜色悄悄地驾船出海。